大家好，我是小胖啊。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剑会的暴力对决。经过前一段时间的一个尝试吧，啊，兄弟这边再一次回到了以前的阵容。啊，那观众朋友依旧是双血城迷狮驼化身加地府的组合开了一把虎阵。那对面还是双灵波一狮驼化身加地府的组合，虎阵拿虎阵啊，也是没有阵法克制。观众朋友是拿到了，好家伙，一二三四五速度全拿呀！开场前五速度全拿，万丈峰狮驼这边也是蒋无敌带了一个超级神马啊，也是为了抢速度，那就少带了一个叶罗刹。那不知道蒋无敌有没有叶罗刹，因为这个算是万丈峰朋友还是借来的号啊，这也不知道啊，因为这个狮驼岭不是他们团队的啊，所以也没有变身套，也没有叶罗刹啊，就是。可能节奏会慢那么一个回合吧，倒是也无所谓，因为狮驼岭不带变身套的打这些 PK 的也很多的，也能理解，正常来说影响不算太大。对面三个修罗傀儡鬼的变身卡，哎，你别说，这个修罗傀儡鬼还挺帅的嘞。哎，这个是金涛怒，没有选择用翻江。好家伙，这一轮下来全被打残了，叶罗刹是一个不慎全被干掉了。宝宝也是林中鸟加嗜血追击，再带着剑刀四方套，感觉现在他们三公队啊，就林中鸟的开场宝宝都成标配了，一人一组叶罗刹，一人一组林中鸟啊，后边就是顺法须弥啊，瞬击宝宝一大堆啊，开卷了，有钱啊，直接换须弥。那观众方开场这边连一个林伯辰也没有杀掉，因为狮驼岭这边他也没法直接起飞啊。终于是把凌波城带走了，狮驼可以正常起飞。宝宝再飞，感觉这种高连林中鸟还是带个隐身更好一些。对面打起鬼眼，看一下下个回合关张峰再点谁，舍身取义，小死亡再点另外一个凌波城，一个血雨，再来一个秦三叠，三个虚弥，哎，又卡了个大金，那这个凌波也点不死了啊，对面人家一人卡了一个药啊，前排这三个宝宝速度都还挺快的，一人卡了一个腰，这样对面林波城观战皇杀不掉的。对面这个三攻输出太高了，哎，也不能这么说，应该是熊弟他们整体团队的抗性太低了，血量比较高但抗性比较低，你想想兄弟他们团队啊，既要抢速度还要有一个比较高的血量，那你肯定就没什么血的质量了嘛，那在血的质量方面就差很多的，你不可能全占了，速度又快，血量又高，防御又高啊，那不可能，不现实了。那小丛再点一回合秦三叠，血雨的话好像不太够，古墓迷障群秒，这也是毒神木的群秒技能，身上有一个误杀，但是对面前排这一波高速宝宝又是一边一个大金，还是没点死。另外一个凌波城也可以站起来了，对面这三个高速宝宝感觉骚扰能力有点强了啊，
这一道武术点不死人，对面高速宝宝真的是功不可没。雪神木倒地，试图触发一把青石，我佛慈悲人拉雪神木，小死亡这回点残血啊，点残血就好点了。欢迎欢迎须弥，直接就点死了，主要是其他血量还比较多的这些单位关键皇一直没有打开这个突破口。那这个雪神木上线也回不上去啊，他除非倒地了以后关灯方慈航拉起来，不然这雪神木飞了呀，雪雨肯定是认不出来，兄弟这边也不跌人心呢。倒地慈航嘛，啊，谋划一手慈航，小马宝宝飞掉啊。那之前不是个兄弟们很多人问我那个什么回龙什么回旋镖还是咋，那个东西就闪现啊，这个兄弟们知道了吧，那个东西就是闪现，咱们之前它都显示的是闪现，后来修改了以后就改成个什么回龙什么旋镖那个啊，那就是闪现的效果。这几天见的比较多了，慢慢就理解了，刚开始我也没理解。哎，不对，你这还是个吸血经脉，哎，没吸血呀，刚才我看他吸了口血，怎么回事？破血狂攻再清一清。哦，还真是吸血经脉，这个应该点凝息的啊，应该点凝息的，点了吸血了，吸血就属于任务经脉了，一般玩任务石驼岭都爱点这个吸血脉。他感觉吸的概率不高啊，除了第一下吸了一下，后边就没见过。小死亡对两方反点一手，换须弥，狮驼也被压死，换两方血神木倒地，怎么感觉兄弟这边打的就没有那么丝滑了呀，以前觉得他们点啥好丝滑的，今天是哪儿不对，是个狮驼的问题，因为第一回合没有变身所以就不丝滑了，也不至于啊，也不至于，那是哪儿的问题，是对面那些配速宝宝的问题，开场的那三个高速好像是有关系啊。天崩地裂，有星石最后一下又不能被贴保护，直接把狮驼岭拿下，也是一把小死亡，那你这就没法慈航了啊，倒地的有小死亡呀，你怎么慈，拿捏的比较准，等于是下波对面再把雪石木杀掉啊，再换也可以直接杀地府嘛，古墓迷障
一把群鸟，身上还带着一个误杀的那种毒啊，就那绿色的，那是误杀的毒，掉血掉的不多。虽然对面也倒了两个人，但这两个人毕竟没有小锁。当然关江峰这边速度比较快，熬吧熬吧，看看一会儿能不能慈航把其他人救起来。石驼接着飞，好家伙，就剩一个163的化身四，吃好了，再招还是幻虚迷，瞬击一个，至于是不是换一些耐扛的宝宝什么的，其实没意义啊，就以对面这个输出啊，你换啥宝宝他也不耐扛。你就换个那种万血的那种血宝宝，你也扛不住的，估计两翻版就直接给你带走，也扛不住。说白了，就看神佑吧。天速，这个是有隐身的，瞬击一个鬼眼一打就可以清场了。四回合，三回合，关键是你没有化身四，你其他小爽单位你也带不起来啊。宝宝还有感知，拉起化身，化身四只能招个宝宝，别让兄弟翻你啊，这个是有点困难的。对面换个叶罗刹，鬼眼打伤，再来一个，全部有鬼眼，7500战敌再加，比赛结束，拜拜。